好，我是 Vivian。有观众提议我测木瓜，但是木瓜好难买。昨天我终于买到了，今天赶紧来测试一下吧。空腹血糖，空腹血糖85。木瓜，我要开动喽！吃完喽，等一下测餐后血糖。餐后血糖。餐后血糖112，做一下数据分析。吃木瓜空腹血糖85，餐后1小时血糖112，差距27，所以血糖波动是27。和其他水果血糖波动比较，橘子-2，芭乐1，红火龙果6，苹果11，冰过10小时的香蕉24。木瓜的血糖波动算高的。我今天吃了1碗木瓜，去皮去籽150克，是一份水果，热量是60大卡。一份水果就是女生1个拳头的大小，或是去皮去籽放在碗里面8分满。木瓜的维他命 C 非常丰富，是香蕉的5倍多。一天吃140克的木瓜就可以获得每日所需维他命 C。木瓜中含有很多营养，可以预防癌症、顾心脏，还有保护眼睛。但是它的血糖波动27，升糖数字偏高，需要控制血糖的朋友需要注意食用分量。木瓜盛产季约在5到11月，现在已经11月底，比较不好买。既然好不容易买到了，好想打木瓜牛奶来喝。水果和蛋白质一起摄取，预计血糖波动会降低。不知道大家想不想看木瓜牛奶的实测？如果想看的话，请留言给我。木瓜对健康有很多好处，甚至连感冒和咳嗽都可以吃。但是以下4种朋友要小心食用。第一，胃寒或体虚的人吃多容易想吐或拉肚子。第二，孕妇吃未成熟的青木瓜有早产和流产的风险。第三，过敏体质的人。第四，肾功能不好的人。一天要吃多少水果比较好呢？一般人一天建议2到4份。如果是想要瘦身或控制血糖的人，一天建议吃1到2份就好。什么时候吃水果比较好呢？建议在餐后马上吃，比较不会引起胰岛素跟血糖的再次波动。另外，不建议在空腹或晚上8点以后吃，这样子对控制血糖比较不利。最后提醒大家，吃完东西的血糖波动尽量不要超过30，比较不会刺激胰岛强烈分泌胰岛素，导致合成脂肪，抑制脂肪分解，对于瘦身跟控制血糖比较有利。总而言之，好好控制血糖与热量摄取，才能好好成功瘦身，远离糖尿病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给我一个赞，也请订阅、留言、分享，不要忘记开小铃铛哦，才不会错过我每次的分享跟留言回复。谢谢收看，